当你闭上眼睛的时候，我想要再一次来跟大家分享箴言31章所描述才德的妇人，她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她是辛勤工作的，她是性格独立的，她是认真负责的，是眼光独到的，身体健康的，作息规律的，善于理财的，尊荣丈夫的，未雨绸缪的，看重家庭的，气质出众的，细腻仁慈的。在我们今天默想的第一个邀请，我想要对在场每一个姐妹来做邀请。你是不是也渴望活出神在你生命中所放这样子的潜能？女人的生命力。或许你说，但是我没有得到一个男人用浪漫无比的爱追求我，然后告诉我他的意向，然后把我放在他的意向里面无可取代的角色。或许你会这样想，但是我想要对你保证的是，有一个男人，他会用他无比的爱不断的追求你，而且会把他的意向给你，而且告诉你，你在他的生命中，在他的意向里有一个无可取代的角色。这个男人就是耶稣基督。耶稣基督要对我们在场每位姐妹说话，他说：“我要用无比的爱来追求你，而且我要给你生命中的意向，而且你在这个意向中拥有无可取代的角色。你可以靠着耶稣基督这位真正的男人，来活出神放在你生命里面的潜能。”第二个邀请是对我们在场的弟兄，无论你已经结婚或是没有结婚，神在催促着我们来学像耶稣基督。你可以拥有浪漫无比的爱，去追求你生命中唯一的那一位女人，继续的追求她，即使你已经结婚了。告诉她你生命中的意向，告诉她在这个意向当中，她如何是一个无可取代的角色。每一个男人经过受伤，经过挣扎、软弱以后，会无法继续去爱，无法继续相信自己有意向。但这个时候，你需要耶稣基督对你生命中的恢复，来让耶稣医治你的心，打开你的心，让神的医治进来，使你再一次可以表达爱，也再一次可以抓住意向。然后你的妻子会参与在你意向中无可取代的角色。无论在场你是男人是女人，我相信这是神今天早上对我们的邀请。他要我们借着祷告，然后他要进到我们当中，使我们成为真正的男人，使每个女人也可以活出生命中神所放下的潜能。如果预备好的话，让我们一起借着祷告来打开我们的心，说：神，我需要你，现在就来帮助我，使我们有一个很好的爱情，很好的夫妻关系，坚强的家庭和坚强的教会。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。耶稣，谢谢你，求你向我们当中每一位姐妹来彰显出你无与伦比的爱，向他们分享你给他们生命中极大的意向，也对他们说，他们如何在你心中拥有无可取代的角色。亲爱的主耶稣，也求你来帮助我们在场每一个男人，做丈夫的，或是预备做丈夫的人，求你医治我们的心，求你来遮盖、包裹以
一切的伤痕，使我们再次有爱的能力，使我们再次能够有抓住意象的信心，使我们能够开始像耶稣基督这样真正的男人，使我们能够有这样子的信心跟爱，来追求我们的妻子，继续的爱他们，来追求我们即将要追求的那一个才德的妇人，建立一个合你心意的家庭。谢谢你对我们说话，求你让我们看见你的应许，你的话语会发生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，发生在我们教会每一个家庭里面。谢谢你主，我们这样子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